你是一个有原则的人。这个杰斯在干嘛？在这里打炮吗？他想着要泡我一下是吧？那可不行哟。三个兵。干嘛呀这呀大哥呀，我这刚一役完，我操，右边夸出来个黄子，哎呦我这是先补补刀啊，前期打着杰斯肯定不太好打，他属于扛他我们的类型。好，我要上了一下躲个口平 A 点炎，跑了，薅着来把他收了啊。兄弟们还有两分钟开奖啊，一个飞机就能参与我们的抽奖了，上当了吧。哎，我们家薅着来了，你不知道吧？这什么皮肤来着？我们这欧米伽小队还是可以的。剑姬无敌了，为啥呀？剑姬是个屁，剑姬。剑姬在我小驴面小驴人面前就只是一个屁，走，一刀不漏回家 ，beautiful。还有一分钟开奖啊！现在是三分之一的中奖概率，中奖概率相当的高了啊！一般平时都八九个、九十个、一千来个兄弟在我们直播间抽奖，今天，啊，不要九九八，不要幺八八，只需要一个飞机。现在是四分之一的中奖概率啊！谢谢梦在何处，漏了一刀是吗？我现在在想着小驴人出什么？腰带，出暗夜收割者吧。人没了。还有四十秒开奖啊！往下走一波，赶开一波。感谢未来的飞机儿，还有十秒钟啊，五分之一的中奖概率。五分之一，算了，别去了，抓不到我，走呗。这波不太好打的，兵线不在我们这边，我上去容易回不来。谢谢兄弟们的飞机，谢谢浇花羽毛、左瑞塔、右鱼霜、鱿鱼酒会和未来的飞机儿，啊，谢谢。吃鱼喽！踩点点，你快点死！你死的这么慢，我还得回去收兵呢。加了，
收割者，再来个爆裂魔杖，算了，别爆裂了，直接一手杀人戒，外加一个小皮孩，68法强，不多不少。开杀小驴人前期就得非常有优势，我们就可以无敌。现金起飞了，不能，一会儿我治他。不就是个小剑尖吗？想看戏法吗？下路指定全是人，我们赶紧过来啊！这波他们再敢上，我就把他们全杀了。别怕，先吃一手针眼，假装去中路，其实不严。看看能不能把杰斯给杀了，差点意思。闪现一个戳平 A， 这虚区咋这么低呢？这虚区也太他娘的低了，这抠啊，这抠，我一个抠嘛，抠这么点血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，这抠啊！没抠掉血，没有爆裂魔杖，哎，也没爆裂魔杖。当然，这个抠这么点伤害，其实我是预料到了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是有预料的，但我得表现的这个惊讶一点。不上好了，我大完他跑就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有点贪心了，我寻我躲个 EQ， 感觉应该能杀。来了，这波舒服了，给口汤喝就行啊，给口汤喝就行，还闪呢？耶，我的人头！抓不到我，杰斯还不走，吃我的鱼就死啊！小坏蛋，别怕，啊！这薅着一炮就死了。黄子多少血吧？你确实行，送双 buff 兄弟，那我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上路已经无敌成这个样子了吗？已经。这上路确实有点要无敌了，我感觉。我准备好了。确实哈，我们赶紧收割者给他除出来啊！下路这一波应该不用去，应该是全死了。先吃他几层塔皮。走，收割者了，回家了。
换个扫描，我们开始杀啊！现在我们的虚区相当的高了啊，相当高了。剑姬这一波不知道在哪儿，我们中路先别轻举妄动。这个剑姬只要我们一杀，直接起飞。我不交 W 呢，不交 E， 这不能上啊！别着急，给到。丢一下，一下，一死，我操，900，我要起飞。别急啊，别急，别急，先别打。哎呀，这个扣有点疼。这什么意思？哎呦哇！哎，我 E 一下好了，这波先 E 好了。哎呀，我没想到他一个 Q 能直接把我秒了，你知道吧？Q 的时候 E 好了，我想先 Q 回来再 E， 要不然他那么满血的话，我杀不了。先 E 好了，大 E 了，大 E 了，这波美甲窃魂卷先不要了，先出一个法穿骸，哎，下件装备出沙漏。没口汤喝呀，这小黄毛啥意思啊？俺们 ADC 一换一，没有一换一，拖回来，一走，给大，走位，可以。这边别回头拖他啊，他万一他有 W 呢，就坏了，知道吧？回家了。先来个秒表。快杀你别往那边走，来人了，我又走。别给他杰斯了啊，他杰斯都送起来了。这小子都能起飞，我是没想到的。我好危险啊！我这个位置好危险啊！杰斯可以杀。剑姬儿那得撤了啊！剑姬儿咱可惹不起，直接给到。叮叮，缩小别人闪现走，往回 E。 哎，我 E 呢？我 E 了呀，没蓝吗？我 E 了呀，我靠！我真的 E 了，没蓝了是吧？哎呀，这怎么能没蓝了呢？这关键时刻，你怎么不大他呀？你大他不加速吗？俺们家不优势吗？怎么下路拆成这个样子了？真是有点皮，我发现。愣给我送啊，这是，啊。蓝 buff 有没有？哎呀啊！
哎呀，没了，被火蓝拿走了，被火蓝给我们蓝 buff 给拿走了，我得拿回来，我受不了这气啊。那怎么还是对面的呢？哟吼！这一个大鲨鱼，哎呀，好疼哦！把沙漏换一下位置。这小黄毛凭什么搁这打我们家金儿呢，兄弟啊？啊，他凭什么？没鱼儿，哎呀，这会儿有鱼儿就好了，没有鱼儿。没有鱼儿啊，等我三秒我都开不了团。哎，就杀的火蓝。杀鱼儿，不用管他啊，不用管他，不用管他，别着急，咱先杀黄鱼儿，点盐放一踩死。把这眼儿排了。小黄毛可以，先戳剑军，踩走。有大没有？戳一，戳上了，哎，漂亮，薅着。回头扣，死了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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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漂亮漂亮，噜噜。哦，我的噜噜！右边杰斯啊，右边杰斯，右边杰斯，右边杰斯！我不行了，你们来吧。这骂了个巴子的，给他狠完了，给他狠的，给我打死他！杀露露，杀我救命恩人，这不行。这可救不了，这得美甲窃魂卷了啊！小龙刷了，他是黄子在上路。王者是啥装备没有？哦，你一抠，你是往哪边走呢？我们走。哎呀，可以啊。嗯，放个小鱼儿搁脚底下。叮。可以薅着，先把黄子收了啊！守卫，哎呀呀呀呀呀！把蓝打了给我，十六层了啊！美甲窃魂卷，把这针眼排了。上路线给带了，我准备好了。哎呦我操，甩我大，巫妖得出了，来个巫妖，这火蓝是真猛啊，跑俺们家红 buff 来杀人了。
这太狂了吧，这没有人管一管吗？这狂成这个样子，我天哪，真狂妄。小黄毛一个人还是两个人？不知道黄子在没在这里啊？可以试试能不能杀。死！呜呼！十秒钟有沙漏，不要太狼，挡一下沙漏的吸地啊！走上去，你千万千万万。别野他啊，千千万万别野他，你等我到了，你等我到了再杀他，你别着急啊，千万千万一定是别野他。闪现戳点炎，戳死。这里，哎，他们家杰斯，我怎么从来没看见过这人了呢？不见了，这人消失了，往哪走？咦，孩子 ，God like， 你给我练儿他，好的，好练儿，快给他框，给我框外面了，这双 buff 我必须得拿。这杰斯怎么回事？这火蓝怎么回事？不行了，不能打了。巫妖2300，等个巫妖钱。我说实话啊，这把我小绿人玩下来的感觉啊，伤害没有特别高。我感觉这伤害也就那样吧，正常，这属于正常范围。杀这火蓝属于正常伤害，黄子咱可以试试能不能杀。哎，拖死他，薅着可能那边薅着要死啊，我觉得还行，回家了，不回家，把下路二塔给他们拆了。这边的剑尖哪去了？地图有点黑呀，我就说哪里好像不对劲呢。我感觉我们家一直是有点劣势。赶紧回家。无妖了。最后来个猫子吧，我先把这小药给它磕了，磕个药。500块钱给他有作用，这边蓝刷了，伤害低可能是因为我第二件不是巫妖的原因，我要第二件是巫妖可能就伤害就高一点。把蓝打了，走，中路杀人，先扫一下。你干啥呢？哟呼！哎，剑姬，拜拜！戳完就走。
你别让我戳着你啊，我跟你说。这也没啥机会呀、啊、哎，薅着让人干了，薅着快点过来，快点过来啊，这波刚一走就出事了，刚一走就出事了，靠左边，别杀剑军啊，啊这回杀剑军漂亮，走位收一下，哎擦，剩个小驴人啊，不是小驴人，错了，小黄毛，小黄毛敢出来，一秒就一秒，我多了时间我都不给他，就一秒，小黄毛人呢，算了，人有点多了，这不能再上了，他怎么这么长时间才出来呀、啊、这里没有眼儿，巨人这里敢没有眼儿，那我不乱杀吗，拜拜，不打了，溜了溜了，人有点多，我们家打龙，打个蓝 buff， 这剑尖魔抗有点高，他出一身儿，他出的振奋，他还出个水银，还黄子呢，就你叫黄子啊，先抠走，点一下闪现，这怎么回事，抠回来 R 住一下踩走，抠走追我，你知道追的是谁吗，你追的是小驴人，点烟一走，哎呀追小驴人我是没想到的，心态爆炸了，投降了。